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来自巨色满堂的杜远龙秀，我是你们百无事以 Sandra， 我是你们的师傅 Simon。 那大家一定在生活上会有遇到一些瓶颈期，或者是有一些不快乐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们是不是会失去方向，失去未来，失去所有的东西，就感觉哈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要来，为什么要在这里，为什么，就一直很多为什么就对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就会很迷茫。那今天这支影片呢，就会帮助你们在迷茫期怎么去度过。那我们今天呢要分享的主题就叫坚定信念，无惧向前。什么意思呢？相信，坚定的信念。 OK， 信念我们可以说什么？信念就是讲 OK， 比如说我们的宗教啊，或者是我们心灵寄托的东西啊，家人啊，朋友啊之类的，或者是你自己心目中所信念的东西，宇宙啊之类的，哦，然后呢就无惧向前。因为为什么通常我们在迷茫的时候我们都会很怕， 对吗？会有那个恐惧，不知道会有发生什么事。那我们在人间就是这样子嘛，就是你每次就是会因为什么烦恼，就是因为你不知道的事情，你怕的东西就是你不知道什么会发生，对不 对？你不懂你今天做的这个选择对不对，你不知道你今天做下去有没有意义，你不知道这个，你不知道那个，你永远不知道宇宙在安排什么给你，对不 对？所以的话当这个时候你就会有这些恐惧的东西，对不对？所以就会变成让到你迷茫啊，不快乐，或者是甚至负能量，或者是还有很多很多，甚至你会做出一些很恐怖的举动，很负能量的举动，或者是会有想要放弃的念头，对不对？对。嗯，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要来讲这个坚定信念，还有这个无惧的向前。为什么要坚定的信念？所以有时候啊，所以大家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当我们遇到迷茫的时候啊，很多人会开始去找神，就是问神明，因为神明会懂所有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但是呢往往呢都是问不出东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你会越问越乱。为什么？因为呢神明不会让你知道他们的安排，要你自己去撞墙撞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让你的灵魂跟你的这个肉体可以学习到的东西，那就是你来人间要做的功课。所以的话就算你来找神明，神明也会跟你讲一切都会平安，一切都会过，对不 对？因为宇宙不会安排一些你过不掉的东西给你，对不 对？所以的话呢，你为什么要坚定信念？就是你要相信你的神明啊，你要相信你的这个宇宙啊，你的菩萨啊，佛祖啊，佛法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为什么你要坚定的去信任？因为为什么当你今天连你自己的生活都把握不住，你连你自己的信念都把握不住的时候，你就会开始造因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信念呢就是会帮助到你保持在你的这个佛法里面。怎么说？就是讲今天如果你有这个信念，比如说你的信念是三太子，或者是济公啊，或者是佛菩萨，对吗？或者甚至说阴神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信念来说的话呢，如果你自己都不够相信他们，你要他们怎么帮你嘛，对不 对？所以你们会很像很多的迷茫，会很多很多的烦恼。那你今天呢，你为什么我会讲这个，你有这个信念的时候你会减少到很多因果？因为呢当你迷茫的时候就是你没有观自在的时候，对不 对？当我们修行，你在迷茫你在迷路的时候，你是不可能会观自在的。所以再加上如果你没有坚定的信念，你更惨，你会开始造很多因果。但是你有坚定的信念的话，你会慢慢的去想到办法，然后去突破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你们人就有两边。所以你来到这个人间的功课，你有没有做？就是你是福报多还是因果多？你要造福报还是做因果？这个都是你的选择，都是神明跟宇宙给你的考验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是选择你的信念，坚定的信念的话呢，你是不是会去多多的去努力，去想着办法去过？不管多难熬，你都要有这个坚定的信念，相信自己。OK， 信念除了是相信神明宇宙，也要相信你自己。如果你连自己你都不相信，你要怎么去突破？对，如果你自己的心 ，OK， 我们就讲回心经里面 ，OK， 我们的心修行里面心是最重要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当你的心不定的时候，很多人就讲啊，修行你心不定，心不定，心不定，对不对？所以当你心不定的时候呢，你就要相信你自己，然后你要去努力的去做福报的东西，而不是去累积更多因果。你像比如说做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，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这个就是所谓的信念。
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讲无惧向前是什么意思。因为呢，你相信你自己了，可能你会好像有点半信半疑，或者是你相信神明宇宙的安排，但是你又是一点迷茫，会半信半疑，因为你一定会怕吗？因为我们有这个六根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人，我们一定会怕，因为怕就是一个我们的恐惧的东西，恐惧就是一个情绪，我们人本来就会有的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你就会好像哎。进一下出一下，进一下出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就会很怕。哎，我踏进去这个路，对吗？我又走出来。我踏进去这个路，对吗？我又怕，我又走出来。就好像你的脚在那边试水。对，试水，那样怕那个游泳池会不会太冷，会不会太热，这样的试水温。然后呢，你就会变成，如果你不够的相信自己跟神明的话，或者宇宙的安排的话呢，你就开始怀疑，怀疑，怀疑。那我们刚才讲有坚定信念了，现在就是无惧向前。无惧向前呢，就是不要害怕，往前冲就对了。因为什么？船到桥头自然直。你们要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我们的这个人生呢，我们宇宙每一个人都有这个剧本，人生剧本。就你来到这里，一定是有一些原因的。有些人来这里呢，就是累积因果了；有些人来这里呢，就是累积福报了；有些人来这里就带了天命的；有些人来这里呢，就是会去传佛法的。所以啊，每一个人啊，都有自己的功课，自己修行的功课，自己因果的功课，自己要面对的一些事情，跟每一个选择都是有原因的。所以的话呢，你们一定要加油，坚持下去，而且不要害怕，因为呢，神明呢会让你有这个恐惧的东西啊，就是要你去突破。因为恐惧其实是什么？就是像我刚刚讲的，就是试水温。你一下进去这个路，你又推出来；进去一下，你又推出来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你会在一个框架里面，这个呢就叫做你的 comfort zone， 就是你的叫什么 comfort zone， 就是舒服舒适圈。OK， 所以你的舒适圈呢，你一直停留在你的舒适圈，因为你害怕嘛，外面的世界很恐怖，你就是会害怕，所以你一直停留在你的舒适圈，所以你一要走出来的时候，你会怕，你很怕，因为呢，你一出来的时候，你感觉很怕，或者是有什么东西又打到你回去，这样子，所以你一直在要突破自己，突破自己，突破自己，所以能够让你的灵魂去成长，唯一的办法就是跳出你的舒适圈，去面对这些恐惧。OK。那除了玄学以外，我们讲心理学也是这样子的，你一定要去突破你自己，去突破。为什么叫突破？因为你这个墙壁嘛，你这个墙壁就是你的舒适圈的墙，你要突破就是你要打破它咯。你要打破它，你要怎样打破呢？除了有信念，宇宙相信你，就是靠你自己。所以只有你靠你自己可以突破了过后走出来，你才可以接纳所有宇宙的安排跟神明，你就可以拥抱他们，拥抱他们，他们才能够帮你，对不 对？那他们帮你了过后呢，你要去做出努力。不要跟我讲啊，老师，我今天去了庙，上了三支香，求神明东西，他不要给我。哎，不是这样子，神明要帮你，但是你要自己付出努力。不要跟我讲求3块钱的香要100万的愿，真的这个东西，神来了，菩萨来了都帮不到你，没有这样子的事情。一切东西都是你的因果跟福报的变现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就是不要怕，因为船到桥头自然直。你们要相信宇宙给你的都是你能承受的，宇宙给你的都是最好的安排，宇宙安排给你的都是一个缘分，不管是好或者坏。所以我们就要努力的坚定信念，无惧向前，对不对？这个坚定信念呢，对，信念其实叫什么？叫 faith， 对吧？对， faith。 其实为什么我们会有这种恐惧啊，害怕，就是因为我们不知道，看不见，看不见前面的路。对啊，不管是你的生活也好啊，对，还是什么，就比如说你的金钱方面呢、啊，如果你不知道你的未来的金钱的这个规划，对，你是会害怕的。对，或者你去新的工作，然后你不知道前面这个工作会带来什么的未来，对，你也是会害怕的。对啊，这个感情也好，你不知道前面的未来也是会害怕。对，所以这些恐惧将来就是这些害怕，对，不知道。没有一个答案，对，所以当一个人没有一个答案，他就会害怕，对吗？对，当有这个信念的时候呢，你去相信宇宙，相信神呢，其实我们人生中有两种人会相信，对，有这种信念，啊，对，这两种人呢，其实我们天天都会看到的，对，第一就是小孩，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去信念他的家人，他的爸爸妈妈。对吗？小孩什么都不懂、啊、很纯真，很纯真，什么都不懂，他只相信谁？
相信他的父母，对，他相信他父母给他吃，保护他、嗯、啊，然后带他去哪里玩之类，所以他们只能靠他的父母。对，另外一个呢就是老人家，对，那老人家老了，他的手不能动，脚不能动，他躺在床，他也靠什么？他也信念他的孩子啊、女儿们，帮他可能啊擦屁股啊、喂他吃啊之类的。对，也是老人家要信念自己的孩子嘛，对吗？对，啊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讲无惧向，就是无惧的向前，怎样意思讲呢？就是讲你当你要向前的时候，你很怕，所以你要无惧，就是没有恐惧的去向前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的路当然前面是暗的，当然就是 into the unknown， 对不对？对，就是 into the unknown， into the unknown。OK， 好了好了 ，OK， 然后呢，越来越颠 ，OK， 所以的话呢，就是这样子，就是你会走到一个暗的路，因为你看不见前面的灯，所以呢，佛法、佛祖、三宝、神明、宇宙就是你的指路明灯，对不对？所以要坚定信念向前冲，耶！所以的话呢，这个信念呢、啊，哈、因为我们现在传佛法比较多啊，对，宇宙之类的，其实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神明，对吗？啊，有些人相信耶稣啊、印度神啊、日本神啊、韩国神，对，什么都好，不管你相信什么神都好，只要你有一个东西你相信，对，啊，宇宙也好啊，这个神明也好啊。如果你没有相信的神明呢，你没有这些信仰，你就要相信自己 ，have faith in yourself， 千万千万不要去相信别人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你越相信别人，你的郁闷更大。对，对吗？对，人是最不好相信的人，真的。人会可以相信的就是小孩相信父母，对，跟老人相信孩子。但是呢，也是会有郁闷的情况，就是那些父母不好好照顾小孩，跟孩子、女儿们不好好照顾老人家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是一样，相信宇宙跟神明，还有自己。对，就是相信自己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之前呢、啊、很像可能小时候啊，就是比较我们比较很像纯真的时候啊，我们相信所有人，相信所有人，但是呢到最后呢那个效果就是不好了。所以当你一直在撞同一个墙的时候，就是宇宙神明要让你知道这个墙行不通，不要再撞了，再撞了是头破血流也没有用，对不对？所以呢我们要去学。所以啊，当你在生活中呢有一些事情一直反反复复，比如说你的朋友背叛你，或者是你的情人一直出轨，所以你要一直重复重复重复很多次，就是代表你这一堂课还没有上完，还没有过，所以他们就一直教你，教到你会为止，教到你头破血流。你要不要相信？你要不要放手？你要不要去学到这个东西？如果你不要，我再继续给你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呢，就是可以让我们的整个灵魂都可以去成长，对，这样子 personal growth， OK， 大家都一起成长升起来， OK， 就加油努力的把自己的生活过得更好。因为很多人呢就很像讲，哎，很迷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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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呢如果你有这个信念，我相信所有东西都是最好的安排，我相信我自己，我相信神明，我相信宇宙，我只要做好我的本分，船到桥头自然直，自然而然就会直， 对不对？所以呢今天就是这个影片，相信可以鼓励到很多人。然后如果你现在正在迷茫期呢，希望你快点的起来，希望你快点的去突破，然后很期待你可以在下面分享你的过程，还有你怎么去突破哦。所以的话呢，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在下面留言你对这支影片的看法还有想法，还有如果你们有什么想要看的内容吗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哦，我们都会看，都会去帮你们去尽量的安排。所以的话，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不要忘记 follow 我们的 IG 还有我们的 Facebook page， 不要错过我们任何一个更新哦。所以我们寄生晚堂对眼龙说，每天晚上七点准时发布影片，每天晚上七点准时发布影片，耶，拜拜。